始一场活动，这是今年的主灯，南投的主灯，好奇拢来，好奇拢来，对，主灯的名字，因为今年是龙年。沙滩上的白云，是我们汪洋的海，是否义无反顾的恒心？浪线上的交集360度转，然后下面有一些蝴蝶鸟。等一下会喷火，喷火哎、等下会飞起来哎、一年四季更迭，你都在盛开着，心脏跳动。它下面那只是什么？什么？火鸟哦，凤凰。哦，凤凰啊！对了，一直想不起来叫什么名字。凤凰的翅膀展翅高飞。凤凰的现在正下方是喜鹊2只，哦，这边有2只喜鹊，感觉它就要起飞了哦，它会喷火，它会喷火，它会飞上去。它越来越高了啊！对，我觉得它越来越高，还是我的错觉？没有，它越来越高。不是我的错觉吧？凤凰的翅膀那些在动的翅膀那边有一节，它一直在升高。对啊，我就觉得怎么感觉它们变高了。凤凰也变高了。连绵千里的雨伞，守护大地给无私的爱。它下来了。它会喷火，我们就等它喷火。啊，如果没有喷火，我们就继续等吗？会喷火，相信我。好鲜艳哦！它的旁边有一个飞龙在天，哎，它变灯了，它颜色变了。喷火，哎，怎么跟我看的不一样？对啊，为什么没喷火？它的嘴巴坏掉了啦，它应该会喷才对。会喷云干冰出来啊！对啊，好啦，哎没关系，这场没有，它累了，它喷不出来了，下次。咦？然后旁边这边有没有飞龙在天？这里，然后这边全部的展区都是以龙为主题。有没有看到那里暗暗的那个是它的副灯？对，对，这个是副灯。什么名字？我说好，你说龙居腾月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它的主题，它的颜色很特别，它跟别人不一样。对，别人都是有颜色的。它比较低调。它好像是用投射光，然后用故事的方式。对，但是它投射它的镭射光没有出来。对，可能要换一头还怎样，所以它其实是没有亮灯的。然后这周围很多，可能讲到龙都会想到大陆吧，会不会？因为龙感觉是古代的，很像古代东西，所以这一区的展览比较偏古代风，因为下面都有一些大陆的名字。应该说祖国有过来贡献投资一下了。对啦，我觉得应该是。捧个场也是，然后这是其中一区，然后我们等一下会再继续这边走过去。然后平常有活动的时候，这是他们的舞台，这舞台区。那今年是展在这，其实每一年都在这。南投县会展中心这边是一区，然后还有另外一边是一区，这里。
们慢慢转过来，慢慢转过来，你看上面，慢慢转，有没有看到一个亮亮的？有没有？有起来了，有拍到吗？有，他等一下会再发射一次。这是今年，你看哦，会亮亮的哦。哎呦，亮亮的，有。哦，接住了，好厉害哦！这不是今年的灯会，这是卖竹蜻蜓的。卖 LED 竹蜻蜓，好有梗。还有演员可以遛狗，不好意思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做旋转木马，这是旋转木马，好可爱，好小只。我坐中间嘛，好不好？我要坐那一个，这样手来好用。好啊。在做旋转木马。对，上去。那妈妈嘞？我在那边。现在很多人，你们看，很多人。这个旋转木马是南投灯会里面的，而且是免费的。看圆圆也在做旋转木马。对，老少咸宜都有，有年纪很大，又有年纪很小的。然后我们在后面。小朋友。对啊，小朋友，它的内圈是比较小只的马。我会帮他顾，这样，爸爸后面是妈妈，然后旁边的话就都是灯会，旁边就是灯会这样。然后所以逛，哦，开始了，嗨，哎，好可爱，真招手哎。抓好哦，缩小。哎，好可爱啊！抓好哦，好可爱小朋友。然后就像这样旋转，你看，看外面，旁边就是灯会，然后它就这样绕一圈，很酷哎！我们那天去九族也有旋转木马，可是我们没有坐。来，我拉近，嗨，好酷啊！你是白马王子哎，白马王子，穿黑衣，你永远都跟不上我了，你来追我啊！我时速很慢哎，你追不上，卡住了。小弟弟，要抓好哦，可爱，有没有旋转木马？大家的回忆。圆圆，圆圆很爱玩旋转木马、溜滑梯那些都很爱玩。有没有各个年龄层全部都有？什么年龄层都有。帮你们拍一张，来拍照，拍照，妈妈拍照。OK， 它还是会上下起伏哎。对啊。你怎么没有坐那只小马？刚买了一个烤大猪，这整只猪。就那只那切部位。来呀，吃看看。没有烤猪肉。这只猪已经几乎快被吃完了，然后现在在现切，很脆哦。然后它还
还有一些别的食物。道地的哦，道地的。你们名字是这个吗？对，百样烤大猪嘛，对不对？百样烤大猪。用餐的姐姐跟那个美女帮我们调味，这样。谢谢你们哦。然后刚是帅哥帮我们切猪，他切部位，部位有可以油一点跟比较不油的这样。你说猪肋骨？哦，谢谢，他们超好的，还给我们一块猪肋骨。然后他们的名字叫做百样烤大猪，现在刚好就是有南投的话有那个灯会，他们在这边摆摊，他们在桥下最尾巴这边。东西超香的，而且他们很热情，是这个灯会的小活动。有没有发现你走到的地方都会变色？没有跳一下舞哦。哇 ，model。对啊，还变灯嘞。可以可以。跳舞，绕一圈。都没踩到，你要踩到人变色啊！这样，他踩到人变色，有人会吗？一人也会。有重量。对，这样子踩到人变色。对。你看小朋友玩成这样，他还没有那个。它没有那个声音，像钢琴会有那个声音。要不要走一下，看看你的头发会不会带风？马桶都怎么走？脚跨很大步，脚跨很大步。跨很大步。对。然后而且要交叉哦。对，一直线啊，一直线。不要当走路。对，一直线。不要用跳的。对。嘴巴让你多走一次，走这个线，那不能走线不会发亮，要走格子。脚要打叉，这样。一直线，对。垫脚的感觉，你打叉好，开始。对。然后。那种感